我跟闺蜜同时穿了，她穿成女扮男装的傀儡皇帝，而我穿成了被打进冷宫的皇后。闺蜜胸有大志，打算夺权做个千古女帝，首先就是要干掉摄政王。闺蜜给我打气，拿出你夜店女王的风采，搞定摄政王。可我还没出手，摄政王送上门来了，江山归你，皇后归我。我穿了，穿成了被打入冷宫的皇后，还是当世第一美人。皇后叫沈曼青，跟我同名同姓，还跟我长得一样。我美滋滋的照着镜子感慨道，还是老娘这张脸争气啊，就算到了古代还能做个皇后。门口传来动静，太监踹开门，丢进几个馊馒头，讥讽道，哟，还照镜子呢，真以为自己还能出冷宫。我捡起那几个硬馒头砸到太监脸上，太监气得脸都青了，竟然要动手打我。笑话，我沈曼青要是被一个太监欺负了，传出去还不让人笑掉大牙。我干销售出身，26岁就混到了业务总监的位置，手底下有上百人，手里没两把刷子，怎么可能镇得住销售部那些老油条。我抄起地上的板凳，朝着他狠狠砸过去。人善被人欺，要是今天不立威，往后还得被这些人欺负。我拖着鼻青脸肿的太监出去，冷宫里宫女太监们齐刷刷的看向我。皇上一日不废后，本宫一日就是皇后。我冷眼看向那些人，目光凌厉的说道，妄想爬到本宫头上作妖，也得看自己有几条狗命。平日里那些作威作福的宫女太监互相对视一眼，齐齐跪下，还有个硬骨头没有跪下。一个太监不屑的说道，皇后好大的威风啊，落魄的凤凰不如鸡，您省省力气吧。听说您还跟摄政王有旧情，现在看看也只是您在白日做梦。这话也是你一个奴才说的。我大步走过去，狠狠给了他两个耳光，冷笑道，满京城的人谁不知道本宫曾跟萧如尘花前月下爱得如胶似漆，我跟他之间的事情岂是你一个奴才能懂的。销售的嘴，骗人的鬼，三分把握，话也得说满十分，就算这话传出去，萧如尘那样的身份还能真跟我计较。从我这些日子探听到的消息可以看出，皇上是个傀儡，这皇朝是萧如尘说了算，但凡跟萧如尘沾亲带故，就自带金钟罩。谁知道我这话还热乎着呢，从外面哗啦啦进来一群人，站在前面的男人穿着一身玄衣，似笑非笑的看着我，本王跟皇后之间到底有多少事情，你说来听听，我恨不得咬舌自尽。说鬼话真撞了鬼。我眼神一飘，又看到他边上还站着一个人，我顿时泪眼汪汪，冲过去紧紧抱住他。我还以为我话还没说完，他掐了一下我的胳膊，叹了口气说道，皇后，朕看清了，王杰与小产之事的确跟你无关，这些日子委屈你了。我真情流露，靠在他怀里哭着，臣妾不委屈，能见到皇上臣妾就心满意足了。他握住我的手微微用力，真好啊，真好，咱们都没死，都活得好好的。那个太监犹自不甘心地说道，皇上，王爷，皇后意图秽乱宫闱，实乃大罪，奴婢这里有皇后的亲笔信，那封信是原主临死前写给萧如尘的。萧如尘接过那封信看了许久，他抬头看向我，轻轻笑道，皇后跟本王的确曾经如胶似漆，怎么你也要治本王一个秽乱宫闱的罪吗？奴婢不敢，奴婢不敢。宫女朝着地面狠狠磕头，头破血流也不敢停下来。萧如尘一句话就让她如临深渊，她不发话，宫女只能一直磕头，血水流了一地。我跟萧雨紧握着手，下意识的对视一眼，都看出了对方眼里的恐惧，我们真的是穿到了古代，还是皇家，权势让人卑躬屈膝，让人命如草芥。深夜我跟萧雨坐在床上相对无眠，我俩认识的时候我是被打压的金牌销售，他呢上面三个哥哥是萧家多余的女孩子，后来我们联手夺权，我成了销售部的老大，他成了公司的萧总。没想到好日子没过几天，我们去露营居然被雷劈死了。我想起我那个满嘴跑火车的老爸，整天算卦骗钱，我小时候听他说要给我改命，没想到我还真能重活一世。萧雨冷静的分析，被萧如尘发现我女扮男装，绝对死路一条，他把我咔嚓掉，再从宗室里挑个男孩继位，更利于他的统治。他没杀我，因为我是先皇唯一的孩子，还有两个朝廷重臣拥护我，可他们拥护的是身为男子的我，搞不好原主就是被萧如尘弄死，你才穿过来的。我摸了摸脖子，觉得凉飕飕的。刚刚我跟萧雨对了一波信息，她一个女人肯定没办法让王婕妤怀孕，偏偏王婕妤怀孕后又流产了，这是朝中有人想搞死我这个皇后，送自家闺女上位，背后出手的人就是万贵妃，大将军之妹。我们现在事前有狼后有虎，贵妃想生下龙子，搞死萧雨做太后，萧雨一死，我就是砧板上的肉了。万贵妃对我恨之入骨，还打过我，扬言要把我丢到青楼去。摄政王萧如尘呢，虽然手段很辣，但对萧瑜这个侄子还是有几分亲情的。萧瑜想了半天，果断说道，驱虎吞狼，先利用萧如尘搞死大将军跟贵妃。我脑子里浮现出萧如尘那张脸，底气不足的说道，咋驱？这只笑面虎感觉随时都会咬断别人的脖子。皇后跟萧如尘两个人经常私下幽会，这两人肯定有故事。萧瑜压低声音说道，我们试验一下他对你到底有没有不一样的感情。我还没反应过来呢，萧瑜忽然把我压在身下，在我腰上掐了几下，我下意识的叫出声。下一刻就有一个小太监弓着腰走进来，他轻声说道，皇上，户部侍郎有要事禀告萧瑜，用口型告诉我，看吧，这是萧如尘的人。滚，别打扰本宫跟皇上。我抄起一个软枕砸出去，勾住萧瑜的脖子，故意娇嗲嗲的说道，
皇上，冷宫七卿，臣妾这些日子好想您啊。小太监跪在地上，竟然坚决不走，执着地说道，请皇上一驾御书房。小太监话音刚落，殿门就被人一脚踹开，大床的帘幔被人撕下来。萧如尘站在床边，面无表情地把手里的披风砸到我身上。入宫三年，皇后都无所出，我看皇后只怕不能生。实在不行，本王替皇上做主，换个皇后。这哪是要换皇后，分明是要我的命啊。萧如尘揪住我的手臂，竟然硬生生的要带走我。我懵了，下意识地抓住萧瑜。萧如尘的眼神缓缓落在我身上，又笑了。我浑身汗毛都竖起来了，求生欲让我胡言乱语。王爷，我能生的，是皇上不行啊。您看我这体格，生十个八个绝对没问题啊。王爷，种子不行，再肥沃的地也长不出苗啊，您换一批种子，保准能行。萧如尘轻笑起来，本王信你，先把本王身上下来吧。我像个八爪鱼一样挂在萧如尘身上，生怕他把我丢出去咔嚓了。萧瑜一脸放弃挣扎的表情。我被萧如尘带到了摄政王府，抱着视死如归的心态。想当年我还是个小销售的时候，拿下了多少难缠的甲方，秃顶的我夸他聪明绝顶，长得丑的我夸他内心美，我可是有求必应金牌销售沈曼青，区区一个想要侄媳妇生猴子的摄政王算什么？以前伺候甲方图钱，现在可是图命啊。没有搞不定的甲方，只有不努力的一方。努力努力，小沈最棒。我给自己加油打气，可是真要跟萧如尘生猴子，我还是有点心理负担的，毕竟这是古代，也没有安全措施，万一他有病我可怎么办。我暗自苦恼之时，忽然有人问我在想什么。在想萧如尘有病咋办，我嘴贱的接话，他肯定妻妾成群，早就不干净了。说完以后，我脑子轰的一声抬头一看，萧如尘站在我面前。我瞄了一眼他的身材，连忙陪笑，我的意思是王爷这么风神俊朗的男人肯定不缺女人，您居然想跟我生猴子，我真怕您是脑子不清楚，将来后悔被我玷污。皇后娘娘擦擦口水吧。萧如尘丢给我一张手帕，裹紧了衣衫，生怕我非礼他一样。我淡定地擦掉口水，一咬牙说道，王爷来吧，我保准能生，本王可不是那么随便的男人。萧如尘似乎对我有些不屑，冷淡地说道，本王并无妻妾，曾经有人跟本王说，洁身自好是一个男人最好的聘礼，男人不自爱就是地里的烂白菜，所以这些年本王一直都是一个人，我脑子里萧如尘的白月光绝对是一个穿来的姐妹。我把这个消息透露给萧瑜，激动地说，你查了这么久，有没有查出一些端倪，他心里的白月光是谁？如果真是咱们姐妹的话，赶紧找到他，到时候等他做个威风凛凛的公主，咱们三姐妹地位就稳了。稳个屁，他根本没有什么白月光。说这番话的人应该是他妈妈。萧瑜给了我一个脑瓜崩，他冷静地说道，一招不慎满盘皆输，我们需要谨慎点，你看看这个。他递给我一张纸，上面的内容触目惊心。萧如尘的生母安王妃曾经泯于众人，可十五岁那年落水后被救起，性情大变。她创造出了很多有意思的东西，便于灌溉的水车，射程更远的弩箭，透明的琉璃樽等等。她二十岁嫁给安王，次年生下萧如尘，三十五岁死于一场大火。这萧如尘的妈妈是穿越者，我心里有些发冷。萧瑜沉默了一下说道，安慰给我的消息，安王妃是被活活烧死的。当时她被困在房中，四周浇满了火油，有600个得道高僧日夜不停地在安王府念往生咒，他们怕安王妃化作厉鬼。那年陨石坠落，京城发生了地动，先皇觉得安王妃是妖孽将士，于是下了密令杀死她。我下意识地握住萧瑜的手，喃喃自语道，不会这么简单，古代的帝王所做的每一个重大决定都是为了巩固自己的统治，安王妃做了那么多对民对国有利的事情，安稳地过了那么久都没事，为什么突然要杀她？因为她太傻了。萧瑜紧紧抱着我，轻声告诉我，她爱上了安王。在生下萧如尘那年，她告诉了安王她的来历，安王妃告诉安王，她原先的世界人人平等，没有皇帝，没有奴婢，大家安居乐业，为自己的小日子而奋斗着。他那个时候在刚发明了活字印刷术，希望通过这项发明让更多的人有书读。他说，我那些发明只不过是把前人的智慧复现了一下而已，活字印刷术普及以后再把造纸的成本降下来，我会积极经营商业，争取多多交税，让国家更好的普及基础教育。他说，读书可以开启明智，百姓脱离了蒙昧的状态，日子才会越过越好。他甚至编制了一套适合推广的启蒙教育书册，希望在全国推广。他太傻了，我越听越觉得心里发冷。在古代这种集权社会，统治者的利益高于一切，所以自古以来能读书能考学的大部分是豪绅贵族，只有把读书的权利掌握在自己手中，才能牢牢掌控住官场。偶有寒门跃龙门，也不过是麻痹中下层的手段罢了。就像我做销售管理层的时候有个策略，80%的奖金都会给头部销售，但是我会拿出20%奖励给一些有潜力的销售，激励他们为公司做更大的贡献，让他们始终不放弃，就算他们中途辞职，这点投入也不算什么，可如果他们因为这点奖金坚持下来，就会为公司创造更多的价值。萧瑜轻声说，他以为安王的爱可以支撑他实现梦想，所以才坦诚以待，安王却以他失心疯为由囚禁了他整整十年，可谁也没想到他的梦想没有熄灭。在安王妃被囚禁以后，他的部署们迅速转入地下，他们带着安王妃编撰的启蒙书籍，在很多偏远的乡下开始推广启蒙教育。我看过那套书，很实用。一直到安王妃被囚禁的第15年，这把火终于烧大了，
有个贫农的孩子考上了状元，站在了朝堂上，没有属于自己的田产，没有属于自己的宗族，甚至没有属于自己的房产。祖上三代都是大字都不认识一个的流民，就是这样的家庭考出了一个状元。当那个少年人走上朝堂，震惊四座。安王妃的事情瞒不住了，皇上下密令，开始了一场屠杀，而安王妃被冠上妖孽之名，活活烧死。安王妃曾留下一句话，功成不必在我，功成必定有我，星星之火可以燎原。我跟萧瑜沉默了许久，彼此眼中都有泪水。他叫什么名字？我问。萧瑜答，他死后安王销毁了关于他的一切，只知道他叫陈氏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萧瑜说完这句话，我忽然觉得心里一紧，萧瑜眼神也渐渐的变了。我艰难地说，萧如尘是权倾朝野的摄政王，如果他有这样一个疯癫被囚禁十五年，被先皇下密令烧死的妖孽吗？他肯定会抹杀安王妃的存在。所以萧瑜，你怎么查到这些的？只有一个答案，萧如尘故意让萧瑜查到的。我跟萧瑜可能要凉了。论脑子，我们玩不过萧如尘；论肚子，我们赶不上万贵妃。万贵妃宫里传来消息，她捧着痰盂大笑着，本宫吐了，本宫终于吐了，她怀孕了，千真万确的喜脉，这孩子八成是萧如尘的。这人在我这儿装得三针九裂的，咋转头就去跟万贵妃勾搭呢？我们两个坐在万贵妃的寝宫里，御医激动地说道，恭喜皇上，恭喜娘娘，万贵妃有喜了。万贵妃拉着萧瑜的手，含情脉脉地说道，皇上，臣妾有两个月的身孕了，这一胎呀，臣妾一定为皇上生个小笼子。我跟萧瑜对视一眼，均是看到了对方眼中的奔跑着的羊驼。萧瑜说他随身带着一种迷香，每次临幸妃子的时候都用这种迷香，两个月前万贵妃逼着他睡觉，他就点了迷香。这么说，当时万贵妃就知道自己怀孕了，怕暴露，才想方设法跟萧瑜睡觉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万大将军来了，他大大咧咧地坐下，吩咐宫女给他倒茶，一点没把萧瑜这个皇帝放在眼里。万大将军说，皇上，臣的妹妹这一胎保准是个聋子，不如您现在就下旨立下太子，以安社稷，你看如何？这算盘简直打得啪啪响，还没生呢就保准是个聋子，将来就算生个女孩也秒秒钟掉包了。萧瑜微微一笑，大将军所言极是，只是立太子事关重大，朕还得跟摄政王好好商议一下才是。皇上早已亲政，何必事事都询问摄政王？这天下说到底呀，还是要皇上做主。万大将军盖了盖茶碗，忽然看向我，言辞犀利地说道，听说上个月皇后到摄政王府住了两日，所谓何事？他一说，万贵妃的眼神刷的一下子就杀向我。我心里一抖，万贵妃喜欢摄政王这事儿我是知道的。萧如尘前脚把自己母亲是妖孽的把柄送到萧瑜手上，后脚万贵妃就怀孕了，他难道真的要弄死萧瑜，扶持万贵妃母子了？大将军想知道为何不来问问我。萧如尘大步走进来，随手丢给万贵妃一个珠串，笑道，听说贵妃有喜，本王特来道喜。万贵妃紧紧握住那串红玉珠子，嗓音都拿捏住了，矫揉造作地说道，谢过摄政王。万大将军瞪了万贵妃一眼，朗声说道，那摄政王不如说说为何把皇后带出宫去阎王打架，小鬼要死。现在我跟萧瑜的筹码实在是太少了，他想利用摄政王先搞死大将军跟万贵妃，可是没想到万贵妃居然有了萧如尘的孩子。我跟萧瑜疯狂地交换眼神，想着怎么应对。下一刻，萧如尘却缓缓笑道，皇后到本王府中告密，说万贵妃根本不是万大将军的亲妹妹，二人早已助他暗结，意图混淆皇室血脉，颠覆江山社稷。我实话了，我有一万句脏话急需喷射，根本搞不过萧如尘这个老狐狸，穿越小说里呢歇妻儿一举就夺权的都是瞎写。我被囚禁在景明宫，无照不得出入，当时萧如尘的话一出口，万贵妃就跟疯了似的冲过来扇我耳光，要不是萧如尘拦住他，我就被他打成猪头了。万大将军当场就怒道，我看皇后是嫉妒贵妃怀孕，怕威胁到自己的地位才口出妄言。皇上，摄政王以臣之见，皇后入宫三年无子嗣，又编造出如此恶毒的谣言诬陷贵妃，德不配位，他强势要求萧瑜废后。萧瑜立刻说道，大将军，朕是相信你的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八个月后贵妃产子，到时滴血验亲，必定还大将军一个清白。来人啊，皇后禁足景明宫，无朕旨意，任何人不得探视，要不是萧瑜当机立断开口把我禁足，万大将军当场就能砍了我。过了半个月，风声松了点，萧瑜半夜悄悄来看我，我俩凑在一起嗑瓜子。你说万贵妃这孩子到底是谁的呀？我琢磨了一下当时万贵妃的表情，小声说，当时她那个反应，孩子应该不是万将军的吧？萧如尘这么诬陷我，是不是想一箭双雕，把我跟万贵妃都干掉？万贵妃打我的时候，一脸你这小贱人竟然这么污蔑我，看我不撕烂你的嘴的表情。可如果是萧如尘的吧，他这么说图什么呀？就为了废掉我这个皇后？我越想越头疼，叹道，这日子好难混啊，古人都鬼精鬼精的。萧瑜给我包着瓜子低语道，据我掌握的消息，这孩子肯定是万将军的，萧如尘这次真的是要搞死他。只不过万将军在朝中经营几十年，根基深厚，党羽众多，他必须掌握到万大将军确切的犯罪证据，才能一举把他拿下。他把你推出来做万将军的污点证人，估计是想一石二鸟，也就是说八个月后万贵妃生下孩子滴血验亲，就能坐实万大将军的罪名。可是万将军又不傻，他不可能让万贵妃活到那个时候啊。万贵妃如果想活下去，必须先干掉万将军，他手里肯定有万将军的犯罪证据。想到这里，我跟萧瑜异口同声地说道，我靠，反间计。
皇上待皇后真是情深意重，让本王刮目相看。萧如尘推开门，慢慢走进来，将身上的披风丢在桌上，淡淡的笑道：外面宇宙风急，皇上都不辞辛苦前来探望皇后。此时此刻，我跟萧雨只穿着睡衣，裹着被子挨在一起，地上全是瓜子皮。外面守着的太监宫女竟然不知道这个声。萧如尘走过来，从我手心捏了一颗瓜子仁尝了尝，满意的叹道：挺香的。我双手奉上，狗腿的说道：王爷若是喜欢，多吃点。萧雨裹上衣服，顺手帮我穿好衣服。我们两个乖乖的下床，看看萧如尘要搞什么幺蛾子。萧如尘抬手抚摸着我的脸颊，我左脸上有一道浅浅的血痂，是万贵妃抓出来的。他凑近了我，语气缱绻的说道：皇后不是想怀本王的子嗣吗？眼下正是好时机。我妈了，这男人是真的狗啊，他真是一点没把萧雨当男人啊。我威风凛凛地杀向了万贵妃寝宫，两个月没见，她的肚子已经隆起来了。我去的时候，她正坐在花园里晒太阳，摸着肚子的时候神情有些恍惚。你这贱人怎么出来了？万贵妃站起来怒骂道：等着本宫生下皇子，就是你沈曼卿被五马分尸之日。她长得实在美丽，骂人的时候都有种跋扈的名利。可惜了。贵妃小心动了胎气，我走过去捏了一颗梅子，刚吃了一口就酸到呕吐起来。身边的宫女赶紧帮我斟茶倒水。万贵妃看着我的眼神渐渐变了，难以置信地说道：沈曼卿，你怀了龙嗣。她说完这句话，神情又忽然一变，喃喃自语道：不可能，皇上是天蚕之身，你这孩子。我凑近了她，轻声说道：本宫被禁足景明宫两个月，重兵把守。贵妃猜猜，在这后宫之中，谁能来去自如呢？万贵妃盯着我的肚子，不可能的，绝不可能。我抓住她的手，按在我肚子上，都是怀孕的，她一摸就知道我这肚子是真是假。万贵妃，如今我已有身孕，你肚子里的孩子只怕活不到出生了。我轻声说。万贵妃之所以还活着，是因为万将军想等她生下孩子，不管这孩子是不是龙子，万将军都会让这个孩子变成龙子。可如今我这个名正言顺的皇后怀孕了。萧如尘直接上奏，让萧瑜下旨：若我生男，便立为太子；若我生女，便立为皇太女。朝中虽然议论纷纷，可是皇上终于有了子嗣，他们也安心了。所以万贵妃肚子里的这个孩子没用了，就算万将军再有权势，祖宗家法在，自古以来长幼嫡庶有别，大臣们肯定是站我这边的。他抚摸着我的肚子，脸色彻底苍白地问我：是他的孩子对吗？这话我怎么可能接，平白无故受人一柄。万贵妃，那晚跟你在一起的人到底是谁，你自己心里明白。我握住他冰冷的手，看着他艳丽的妆容下掩盖不住的憔悴容颜，叹道：这两个月来你衣食住行样样谨慎，是怕有人谋害你的孩子对不对？四个月的身孕，孩子已经有了动静。说话之间，万贵妃的肚子轻微地动了一下，她不知不觉间泪流满面。我跟她说，四个月前中秋夜宴，你在你的寝宫里点了迷香，邀请摄政王过来，可惜那晚你喝醉了，根本不知道来的人是谁。宫女跟你说来的是萧如尘，你就信了。万贵妃也是可怜，白白做了万将军的妻子。她用的那个宫女是万将军的人，万将军将计就计，让万贵妃误以为自己怀的是萧如尘的孩子。我洗了干净的手帕，让她擦干净脸上的残妆。万贵妃卸掉头上的珠钗，看了我好半晌都没说话，她就那样静静地坐着，望着天上的流云。我也是十六岁那年才知道，我不是万家的千金，只是一个养娘的女儿。她吃了一颗梅子，酸得皱起眉头，又开口说：万家真千金被养娘带到了江南，养得十分怯弱。那个时候我已经被选入宫中，一切都来不及了，于是我便进了宫。在宫中这些年，我仰仗着我哥哥的权势，骄横跋扈，惯宠六宫，可谁都不知道我内心的惶恐。我如今的一切都仿佛是偷来的。她闭着眼睛流下两行清泪，捏着帕子仔细擦干净了泪水，才又说道：我费尽心思想要讨好皇上，想早日怀上龙嗣，坐稳这个位置。皇上对我也算是宠爱有加，可我迟迟没有身孕。王婕妤怀了孩子，我妒火烧心。她临死跟我说，皇上是天蚕之身，她的孩子其实是个侍卫的。万贵妃不再说了，泪水越流越多，擦不干净了。我一时间就明白了她那种绝望。她是万家送进宫的假千金，最大的作用就是诞下龙嗣。后宫之中，女人生下龙嗣才能站稳脚跟，可皇上却是个天蚕，他如今所拥有的荣宠只不过是梦幻泡影。我惶惶不可终日，每天都像是活在巨大的噩梦中。万贵妃哭着哭着就笑了，后来我便想着，若是我能怀上萧如尘的孩子就好了。皇上软弱无能，就算他知道我怀的不是他的孩子，他也不敢声张。可惜棋差一招，满盘皆输。他平静下来，梳洗干净，化了妆，换了一套华丽的宫装。沈曼卿，拿来吧。万贵妃看向我身后的宫女。我还沉浸在万贵妃的故事里，这才回过神，连忙说：啊，对，快把药端给万贵妃。万贵妃将药一饮而尽，躺在了床上。过了一会儿，她又蹭的一下子坐起来，目瞪口呆的看着我，我怎么没死呢？我吓了一跳，警惕的看着她，别想碰瓷啊！那碗安胎药我也喝过，肯定没毒。沈曼卿，你有病吧？万贵妃一阵无语，那你今日来找我何事？哦，给你送毒药的。我摸出一个小瓶瓶，清了清嗓子，抬着下巴威胁她：是交出万将军的罪证，还是死？你自己选。万贵妃沉默了许久，才说：沈曼卿，你是真的有病。万将军结党营私，贪污军饷，罪证确凿，被萧瑜下旨咔嚓了。萧瑜在圣旨中说，感念跟万贵妃多年情谊，又怀有身孕，留了她一命，把她贬为贵人。没多久，她宫里传来消息，说她滑了一跤，孩子没了。
太医看过了，他身子骨倒是没什么事儿，真佩服他。我感慨一句，吩咐太医好好为他诊治。我跟萧玉梅打算杀万贵妃，女人在这场风浪中都是苦命人。解决了万将军这个心腹大患，萧玉整个人都松了一口气。我当然没有怀孕，是萧如尘搞来的假孕药物，吃了以后肚子会微微隆起。万将军是真能贪啊，他手下的产业无数。萧瑜把万将军留下的产业交给我打理，我每天忙得晕头转向，他也忙着处理朝政。萧如尘每天都留宿在宫里，手把手的教萧瑜如何收拾万将军留下的烂摊子。萧瑜本就聪明，从前就喜欢读历史，他在萧如尘的教导下水平突飞猛进，他理政我理财，双剑合璧，美滋滋。只是这小日子过得太好，我俩反而有些虚了。我们凑在一起嘀嘀咕咕，宝贝儿，我觉得你还是执行 plan A， 采取色诱战术。萧瑜语重心长地说道，你得搞一个孩子啊，一旦有了萧如尘的孩子，进可攻退可守，咱们才有王牌啊。现在萧瑜根基不稳，绝对不能暴露自己是女人的事情。我又迟迟未孕，朝中忠臣颇有微词，如果能有个孩子，这个孩子还是萧如尘的，很多事情就好办了。我露出为难的表情。萧瑜愣住了，宝贝，你要是太为难就算了，我也是听说萧如尘还是个小处男，觉得咱们睡一下不吃亏。倒也不是，其实我真的很努力，我麻木的把这些日子做的事情说了一遍。萧如尘处理公务的时候，我深夜煲汤送过去，王爷喝点汤补补吧。我凑过去想帮他捶捶背，谁知道一用劲儿屁夹不住了。萧如尘捏着汤勺问我，皇后想毒死本王也不必用这个招数。我撒丫子就跑。过了几天，我自觉脸皮厚了点，约萧如尘游船，十里荷塘小船悠悠，就我们两个人，多好的时机呀。这天气有些热，我喝了杯酒，把披帛一扔，露出香肩。萧如尘靠在船头，捏着酒杯看着我笑，笑我春心荡漾。我凑过去摸他的手，谁知道冷风一吹，我着了凉，又放屁了。我当时就面如死灰，被自己的屁熏吐了。萧如尘好心脱下衣服帮我盖住肚脐，慢悠悠地说道，忘了告诉皇后娘娘，服用了那假孕药物之后，接连两个月都要排气。这两个月呀，皇后娘娘还是少跟皇上在一起，免得惹得她龙心不悦。毕竟她不像本王这么纵容娘娘。我把这些事儿告诉萧瑜，萧瑜安慰我，没事儿，屁大的事而已，还有得救。我悠悠地看着他。萧瑜捂住鼻子，泪流满面，没关系的宝贝，万一我真被萧如尘发现是顶替的了，咱们一起死就是了。我不想死。我拉住想跑的萧瑜，咬牙说道，我还有一招，我爸是个不着调的神棍，这事之前说过。我16岁那年，他忽然找到我，给了我一块玉佩，让我贴身带着。他说将来遇上生死难关，把血滴进去或许有用。那个时候我没当回事儿，我老觉得他神神叨叨的，还说什么我注定短命，要帮我改命呢。可现在我真的活过来了，我也不得不信了。要是我拿不下萧如尘，事情败露，我跟萧瑜都得完蛋，现在不就是生死攸关的时候。挑了个黄道吉日，我让萧瑜守着我，我把血滴到了玉佩上，结果我俩都等着睡着了，什么事儿都没发生。我是被救命声吵醒的，一个凄厉的惨叫声响起来，不要碰我。我飘在空中，看到一个壮汉压着一个衣衫褴褛的女人，她狰狞的笑着，想要换吃的就得陪我睡。角落里还躺着一个瘦弱不堪的小男孩，看样子已经饿晕了。靠，什么狗男人，竟然欺负孤儿寡母。我想要上去帮忙，却发现我只是个魂魄。而墙的另外一头，一个小姑娘站在梯子上在悄悄看，她犹豫了很久都没出手帮忙，准备要走。我一下子就急了，冲了过去想拉住她，谁知道就在我想拉她的时候，小女孩忽然浑身一个机灵，就像是被电到了一样。她观望了一下四周，呆呆地说，啊，我这是做梦了，还梦到古代了吗？我也愣住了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那个女人还在呼救。小女孩听到了立马翻墙过去，拿起石头砸晕了那个壮汉。您怎么样啊？小女孩扶起那个女人关切地问着。等看清楚那个女人的样子，我跟小女孩异口同声地吼道，陈姑姑你怎么在这里？陈韵姑姑，我爸爸的师妹，我跟她感情一向很好，可是我16岁那年她忽然就失踪了，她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啊？更让我震惊的是，那个小女孩居然是我，她是小时候的我。曼曼，是你。曼曼，我姑姑手指颤抖地抚摸着小女孩的脸，泣不成声地说道，你来了，你也来了。我飘在空中，头疼得几乎要炸裂了。我终于想起来了，我16岁以后我姑姑失踪了，我就开始频繁地做梦，我梦见自己附身在沈曼青的身上，我姑姑求我把萧如尘救了出去。天哪，原来我小时候做的梦竟然是真实发生过的事情。我在梦里魂穿到了沈曼青的身上，在第一个梦里我魂穿到6岁的沈曼青身上，在古代足足待了半个月。萧如尘跟我姑姑住在偏院，正好挨着沈曼青家的梅园，我想办法把萧如尘偷了出去，找到了潜伏在京中的方叔，他是我姑姑的心腹。方叔见到我们以后老泪纵横，小姐生下小少爷以后身体一直不好，他便把大半产业都交给了安王打理，可没等他出了月子，忽然就变天了，小姐的产业全被安王的人吞并，小姐自己也被囚禁在王府中。我们想方设法的营救他，可是伤斗不过兵啊，死伤惨重，最终我也只能守着仅有的产业蛰伏起来。萧如尘听着这些话，始终盯着地面不说话，他好像木头一样，对外界的任何声音都没有反应。方叔跟我说，姑娘，我去处理一些事情，您等我一下。等方叔走后，萧如尘忽然抓过我的手写了一个桃字，我心里咯噔一声，想都没想带着他立马就跑。
我们藏在运送泔水的驴车里，看见方叔带着一群兵匪追杀我们。这个老头子居然早就投靠了安网，要不是萧如尘机警，我们两个当场就玩完了。难怪去找方叔的时候，萧如尘让我戴上面具，这要是他知道我是沈曼青，回头不得把我家老巢都断了。现在外面的人我是一个都不敢信了，只能灰溜溜的把萧如尘带回沈家。正巧沈曼青以前的小丫鬟生病被送回家了，我就趁这个机会把萧如尘打扮成了小姑娘，让下人登记在册，说是才买回家的小丫头。沈曼青虽然是沈家庶女，但是她姨娘还有几分恩宠，买个小丫头的权利还是有的。萧如尘从头到尾都没有反抗，一副任凭摆布的样子。我那个时候还挺机灵的，带着萧如尘真的顺利在沈家住下了。萧萧，从现在开始呢，咱们低调做人，低调做事。我握着萧如尘的小手，循循善诱，外面的坏人太多了，咱们俩定个暗号，万一咱们走散了，就对暗号接头。萧如尘听到我这么喊他，抬头看我，小脸上写满了不赞同。我一本正经的把暗号给他讲了一遍，萧如尘的眉毛都拧巴在一起了。我忽然指尖剧烈的疼痛起来，尖叫起来，啊，别扎了别扎了。我醒过来以后看到太医快把我十根手指扎穿了。萧瑜惊魂未定的看着我，皇后，你终于醒了，你睡了整整两天都惊动王叔了，他朝我使眼色。我推开他跳下床，激动的握住萧如尘的手说道，萧萧，年少不知姐姐好。萧如尘慢悠悠的看了我一会儿，后退了两步打量着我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萧瑜赶紧走过来低声说，撩男人也得分场合。萧萧，你可真敢喊啊。我看着萧如尘没有反应，内心那叫一个崩溃。什么情况啊？难道我穿越回来以后萧如尘就失忆了？我不甘心啊。王爷，我不死心的问他，您记不记得五岁的时候跟我蹲在泔水桶里躲追兵？萧如尘还是不说话，挑了挑眉。我咬了咬牙放大招，走过去站在他身侧悄悄说，你刚到沈家的第一晚做噩梦了，醒过来一直拉着我的手喊姐姐不要走。真的不记得了，我真是绝望啊。仔细算算，在萧如尘十五岁以后，我就再也没有魂穿到沈曼青身上。这都过了十年了，沈曼青都不在了，萧如尘估计也把我忘了吧。就在我绝望的时候，萧如尘慢吞吞地对上了暗号，他好半天才挤出一句话，姐姐放的屁都香。我尖叫一声扑过去抱住他，哎呀你记得萧萧，你都记得。萧如尘手指戳着我的额头，神情晦暗不明地说道，我都记得，可你却全忘了。沈曼青可真是个负心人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我紧紧抱着他哭得一塌糊涂。我在梦里魂穿到沈曼青的身上，陪了他十年，后来我把玉佩给了我姑姑，把他从古代带了回来，我再也没办法穿越过去。我那个时候回不去，怕萧如尘跟沈曼青惦记我，急得都发高烧了。我爸为了断了我的执念，强制催眠我，把我关于萧如尘的那些记忆都藏起来了。萧如尘番外沈曼青临死前给我留下了一封信，只有寥寥数语，我却看了很久。萧如尘，我没力气再等下去了，你说我死后他会不会回来？我真的好想他。如果他真的回来了，求你到我坟前烧一封信。是的，他回来了，他从冷宫逃出来的那一瞬间我就知道他回来了，可他却忘记了一切，奔向了萧瑜。他们紧紧相拥在一起，仿佛我只是个局外人。从探子的回禀中，我猜测着萧瑜应该是他的好友。那个时候我并不知道萧瑜是女子，我极度的发狂，深更半夜将他带出萧瑜的寝宫，为此被万将军关注到。我不断地告诉自己要冷静，没有除掉万将军之前，我绝不能露出自己的软肋。他跟萧瑜惶惶不可终日，怕我发现他们的身份杀了他们。我思前想后，把自己的弱点送到了他们手上。我娘死后，他所有的痕迹都被抹掉了，没人知道我萧如尘的娘曾经被先皇断言是妖孽。一旦这个证据被人拿捏住，我将万劫不复。可他拿到我的软肋后反而更害怕了，看见我就绕道走。曼曼的确是冰雪聪明，萧瑜也算有几分谋略，可他们两个每次在我面前八百个心眼子都写在了脸上，实在是让人叹息。我决心抓紧除掉万将军，尽快整顿朝政，为萧瑜铺路。我利用万贵妃顺利地铲除了万将军，原本的萧瑜软弱无能，我对他没抱有什么希望，没想到换了个灵魂倒是个可塑之才。我思忖了一下，亲自带萧瑜处理朝政，他的确没让我失望。我想着如果能扶持萧瑜亲政，他跟曼曼一同掌权，曼曼可能会更开心吧。毕竟从前他不止一次跟我说过，如果我娘选择自己掌握权力，而不是依靠我那个不靠谱的爹，也许就不是那个下场。处理正事之时，曼曼昏迷不醒的消息传了过来，我害怕的几乎站不直身子，缓了好久才往外走。我守了两天，他终于醒了过来。曼曼一看见我就扑了过来，泪眼婆娑的喊我萧萧。我一听这两个字，便知道他想起来了。十年，我等了他整整十年。有时候夜深人静，我从梦中惊醒，恍惚之间都觉得曾经跟他在一起的日子都只是我的臆想。十年盼清归，还好不是一场黄粱梦。萧如尘番外，我五岁之前过着猪狗不如的日子，跟我娘被囚禁在方寸小院之中，忍受着饥寒与屈辱。我甚至为了一个馒头跪在仆从面前乞求学狗叫，可这些我从不敢让我娘看见，若是她看见了更该难过了。一直到我五岁，我饿了两天没吃东西了，送饭的仆从将娘压在身下想要欺负她，我多想爬起来去救她，可饿得一点力气都没有了。就在那个时候，慢慢出现了，她捏着一块巨大的石头砸晕了那个仆从。我从她跟我娘的交谈之中知晓她是我娘的侄女，我娘让她带我走，她小小的一个女孩子
做事还算是冷静有章法。我们通过沈家的后墙逃了出去，去找我娘的心腹。一看到方叔，我就知道要糟了，因为我在王府里曾经见过他。果然，我跟曼曼逃出去以后，方叔带兵追我们。曼曼思前想后，把我带回了沈家，把我打扮成了一个小丫鬟的样子。他跟我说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谁也不会想到你就藏在王府隔壁。潇潇，从今往后我会保护你的。他还跟我定了一个接头暗号，那个暗号不提也罢。后来我问他为什么要定那么一个暗号，他愁眉苦脸地跟我说，哎，那段时间升学压力大，肠胃不适，天天放屁，惨遭嫌弃。正好我穿过来了，我那会儿就觉得是做梦，就定了那么个暗号逗逗你。如果说我娘给了我生命，那慢慢就是我生命中的光，她像夜空中的启明星，让我在深夜之中也有方向。沈曼青曾经问过我对曼曼的感情，她怕我没看清楚自己的心，将来白白耽误曼曼。可我比谁都知道，我爱曼曼，非她不可。这世界上若有一人在你生命中如同星辰般珍贵，其他人再好，在我眼里也不只不过是顽石。若是喜欢一个人，非要说出理由，那我的理由太多太多。他每一个闪光的瞬间，都像是在我的心头刻下一道笔画。等他走后，我低头一看，他的名字千千万万遍地刻在我的肋骨上。我平生许多对外界的感知，都是慢慢带给我的。比如羞耻感，我们刚到沈家后，他帮我洗澡，先给你洗个澡。慢慢苦恼地说，潇潇啊，我知道古人烧水难，所以不经常洗澡。但是你呢，一定要做个保持卫生的好孩子，尽量三天洗一次头，一周洗一次澡，平常睡觉前也擦拭一下身体。我看着水盆里脏污的水，生平第一次有了羞耻感。他让我安心睡觉，自己出去转了一圈，回来以后掐着腰气的都快晕过去了。哎呦喂，沈曼青他娘真是个扑了老手啊，你知道他见了我以后怎么骂我的吗？他清了清嗓子，阴阳怪气的学起来，沈曼青啊沈曼青，你瞧瞧你，才学比不上你三妹，容貌比不上你二姐，在你爹跟祖母面前像个闷葫芦，就你这样无才无貌的女子，将来只能配个下等人。你呀，别怪娘这么说你，娘也是为了你好才时时刻刻提醒你呢。我看着他绘声绘色的样子，默默地递给他一杯水。那个时候我在心里想，他说话的声音真好听，愉悦感，原来听一个人眉飞色舞的说话，心里居然是高兴的。潇潇，我跟你说，这就是典型的打压式教育。他喝完水以后跟我说，要是谁将来跟你这么说话，你就当他放屁。我没说话，默默地把他说的话放在了心上。后来我被我爹接回王府，我爹说我流落民间多年，无才无德，将来绝对不会把王位传给我。我骂他一句，你放屁，当时我爹那个表情，我真是终生难忘。慢慢又有些忧愁地说，你说我来了，原来的沈曼青去哪里了呢？哎，这小姑娘才六岁就被他妈这么打压，该多难受啊。我也跟着他情不自禁地忧愁起来，仿佛时时刻刻被他的情绪牵连着。笑如尘番外，后来沈曼青说自己就好像关在一个小房间里，但是能看到外界的一切。慢慢总是会冷不丁地消失，又忽然出现。他最开始消失，我会害怕惶恐，到了后来我学会了隐藏自己的情绪。慢慢消失前会给我留下功课，我有了事情做，便有了盼头。沈曼青是个寡言少语的姑娘，我们两个没什么话说。她刺绣练字的时候，我就读书做功课。慢慢在外面给我找了学堂，我日日都要乔装出去读书。她说，潇潇，我学的那些在这样的社会是没有用的，我怕耽误你，所以给你找了一间好学堂，你要好好学习。在我读书这件事情上，慢慢很认真。她告诉我，潇潇，欲戴王冠必承其重，身份越高责任越大，你只有把书读透了，把道理学明白了，把本事学到自己心里，将来才能临危不惧。慢慢说教不了我什么东西，这话她是太谦虚了。我在学堂被人欺负了，他教我一个篱笆三个桩，一个好汉三个帮，单打独斗可不行，潇潇，你要学会交朋友。这样我给你买一包糖果给所有人发，就是不给那些欺负你的人发。吃人的嘴软，拿人的手短，下次那些人再欺负你，其他人就不会坐视不理了。我问他，如果那些人拿了我的糖还不帮我怎么办？慢慢哼了一声，告诉我，打铁还需自身硬，从今天起你要强身健体，学习武术，遇上欺负你的人就用拳头说话。他还神神秘秘的给我写了一个小册子，多看看这个，这是一个伟人的经典战略思想跟语录，对你会有帮助的。我带着怀疑的心态翻看完，后来不知道为什么再看那些字觉得特别红。我五岁遇到曼曼，我们在沈家待了整整十年。他最开始消失三五天，到后来会消失十天半个月。我有时候总怕等着等着便再也没有了音讯。沈曼青跟我一样，他也在煎熬的等待着。他这些年在曼曼的教导下敢抬起头走路了，也会说笑了。慢慢告诉他，你姨娘讲的那些话全当放屁，他下次再骂你，你就在心里讲，不听不听，王八念经。我告诉你，你可不丑啊，咱俩长得一样，我对自己的长相还是有点信心的，走路别总含胸驼背的，女大十八变，咱们将来会越来越漂亮的。还有你才不笨呢，算术学得那么好，潇潇都没你学得那么快，你这刺绣的功夫真是有一手啊，我以前见过的飞翼苏绣跟你水平差不多。天啊，沈曼青同学，你居然写字这么好。他总是有千百种理由去夸赞沈曼青。沈曼青生辰的时候，他会精心为他准备生辰礼，他为沈曼青画了一个小册子，飞快翻动书册的时候，那上面的人物仿佛动了起来。沈曼青第一次看到的时候，哭得眼睛都肿了。上面的小人都是沈曼青，沈曼青穿着各色各样的裙子，舞姿翩跹。慢慢说，沈曼青，穿上我为你做的公主裙，自信的飞扬吧，我羡慕得不得了。暗示慢慢。慢慢为难地告诉我，
可是男人穿公主裙不太好吧？啊，当然了，我没有歧视的意思，他宠的沈曼青，还教他安身立命的本事。沈曼青公主要快乐，要勇敢，别害怕长大。你姨娘说你这辈子只能靠男人，那都是胡说八道的。我看你嗅觉挺好，品味也不错，教你调制胭脂水粉，将来出去开个铺子谋生是没问题的。我在我们那里死记硬背了好多古方，全是独家，都交给你。嘿嘿，15岁那年，我等了他整整半年。啊啊，要死了，终于高中毕业了。高考扒了层皮，他一睁眼就开始念念叨叨，看到我以后他也傻了。潇潇，什么情况？我才消失半个月，你就长这么大了？我克制住拥抱他的冲动，告诉他已经失踪6个月了。他跑到镜子前照了半天，什么情况？难道我穿越具有随机性？我那边明明才过了半个月呀，以前时间差也就几天一两个月，现在越来越过分了。他说着说着过来掐我脸，咱们俩现在只差2岁了，该不会我下次回来你都比我还大了吧？慢慢一如既往的先检查我的功课，然后看沈曼青留给他的信，每次慢慢消失，沈曼青都习惯性的写信给他，等他醒来看，攒了这么多信，可有得看了。慢慢看着信，忽然肚子疼，他尖叫一声，潇潇，我来大姨妈了。苍天啊，为什么沈曼青的身体来大姨妈这么疼？那是我第一次意识到慢慢是个女人。她来葵水后没有以前那么活泼好动，躺在床上蔫蔫的提不起精神。我捂着她冰凉的小手，恨不得替她疼，她却挣脱开我的手，藏进了被子里。潇潇，我这身体是沈曼青的，她来大姨妈说明是个大姑娘了，将来咱们相处要注意分寸。慢慢认真的跟我说，我既然用着她的身体，更要注意这一点。虽然在我们那个地方牵手很正常，但是在这里可不行。哎，这么一算，咱们三个都认识快10年了，当年你还是个小萝卜头，沈曼青还害怕的往身上贴符驱赶我呢。你跟我说说，最近沈曼青有没有喜欢的人？如果有的话，得早做打算，我得想办法提前帮他赚钱攒嫁妆。他那个姨娘啊，恨不得把他送给达官贵人做妾，根本靠不住。我跟他说没有，忍不住问他，那你呢？有喜欢的人了吗？慢慢立刻双眼放光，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校篮球队的1号，游泳队的12号，仪仗队的领队，这3个我都喜欢，那腹肌简直绝了。我打算这次模拟考完以后下网捕鱼，能捞一个算一个，腹肌我也有啊。我低声问他，那你觉得我如何？他没听清，反问我一句，你说什么？可我没有说第二遍的机会了。慢慢跟我说，我知道你们这个社会3妻4妾很正常，男人呢14、15岁就去搞对象睡女人，但是潇潇啊，你呢一定要洁身自好，男人不自爱就像烂白菜，贞操呢就是一个男人最好的聘礼，将来呀遇上你喜欢的女人才有底气求娶人家嘛。我牢牢记住了他的话，在往后的10年里从不敢让女人近身，唯恐失了清白。我原以为我们能一直这样相处下去，就算我总是在等他也没关系，只要回来一切都是值得的，可终究是出事了。慢慢带我逃出来以后，他想方设法的把人安插到王府，改善了我娘的生存环境。他跟我说，姑姑现在过得还可以，吃得饱穿得暖。潇潇，咱们要想救他出来，终究还得靠你。在这个皇权大于一切的世界，我那些小聪明都使不上劲儿，有我娘的前车之鉴，慢慢在沈曼青的身体里也不敢张扬。他还遗憾地嘀咕着，哎，小说里的穿越不是做诗仙就是当发明家，也只有我混得这么惨，啥事儿也不敢干，生怕被逮住了。那个时候我便明白了自己毕生志向，我要做这个皇朝权力最鼎盛的人，将来给慢慢一片自由的天地。可是他没等到我成长起来就彻底消失了。线人来报，我娘出事了，那年京城地动，西北陨石坠落，而一个流民的子弟竟然考上了状元，我娘撒下的星火烧到了京城，也要了他的命，皇上下了密旨要活活烧死他。我跟慢慢潜入我娘的屋子要救他，到处都是火油，火光冲天。走，你们都走，我娘急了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姑姑，我不可能眼睁睁看着你烧死的。慢慢摘下一个玉佩挂在我娘脖子上，姑姑，就是这个玉佩带我到这里的，她一定能带你回家。我娘交给我一个匣子，如尘，这里有娘半生心血，有了这些钱跟暗藏的力量，你就能跟你爹抗衡了，你一定要韬光养晦，积蓄力量。慢慢曾经说我娘很有本事，她做了很多东西改善了百姓的生活，可我5岁之前我娘从不教我任何东西。潇潇，你别怪姑姑。慢慢抱着我说，你是王爷的儿子，他教你我们学的那些不适合，将来呢你也可能成为一个王爷。哎，教你做一个学会人人平等的王爷，这也不现实，反正你将来做事情都心存一丝善念。这是慢慢消失前跟我说的最后一句话，他说完那句话就晕倒了，我娘脖子上的玉佩消失了，而他的身体也变得冰冷。我带着慢慢回去守了他3天，醒过来的却是沈曼青。沈曼青哭着跟我说，萧如尘，我总觉得慢慢回不来了，我们这一等就是10年，这10年前我成了权倾朝野的摄政王，沈曼青为了帮我跟万贵妃抗衡嫁入宫中做了皇后，沈曼青那样怯弱的人却为了慢慢充满了勇气，在明争暗斗的后宫拥有了一席之地。沈曼青说，等他回来想做诗仙也罢，想当发明家也好，我们拥有的权利足够庇护他一生一世，让他做任何事情都不用害怕。我们常常坐在一起喝酒，世人都以为我跟沈曼青有私情，可我们坐在一起只是聊聊曼曼，我们都害怕哪天冷不丁的就老了，老到再也记不起曼曼，而他却又忽然回来，还是那个鲜亮活泼的少女。他会诧异地问，啊呀，我才走了几年，你们怎么都老了呀？还好上天垂怜。
还好他回来了，我还不算老。我给沈曼青烧了一封信，封扬起来，漫天火星，他应该是收到了。沈曼青的秘密日记，我用这辈子的桃花源发誓，我真的不知道萧如晨喜欢我。当年我第一次穿到古代的时候才16岁，还是个中二少女。我那阵子一睡着就魂穿到古代，拉着孩子，萧如晨又那么阴郁，我生怕给他带坏了。难怪长大后的摄政王萧如晨那么爱笑，原来是我做的孽。我跟他说过，潇潇，将来你要多笑笑，你笑起来那么好看，不要藏着掖着嘛。结果他倒好，简直践行的太认真了。算计人的时候在笑，生气的时候在笑，嘲讽人的时候也在笑，这不妥妥一个笑面虎吗？我从16岁到18岁这两年，自己都还是个沙雕搞笑女，情窦未开，怎么可能察觉到萧如晨喜欢我？更何况那个时候萧如晨才15岁，我根本不会往那个方向想。那人家等了你10年啊，萧瑜啧啧说着，你一句话就让人家守身如玉这么多年。沈曼青，你要是对他真没那个心思，就干脆拒绝他。25岁了还没成亲，他都成大龄剩男了，萧瑜现在可是得意的很啊。他拜萧如晨为师后，短短3年就成了一个合格的帝王。萧如晨正式退出朝堂，选择做一个闲散王爷。萧瑜私下跟我说，他倒是不怕我杀了他以绝后患。宝贝儿，要我看啊，他这就是做给你看的，怕你在古代没有安全感，所以把权力都交到我手上，咱们俩才高枕无忧。你真可以呀，当年穿越过来竟然交出个恋爱脑，我发愁，真的。萧如晨这人吧，身高1米85，8块腹肌，长得帅，右手难得。我从他5岁看到他15岁，对他当然是知根知底的。我不在这10年，沈曼青还写了日记监视他。说到这点，我是服气的。沈曼青在日记里把每一个跟萧如晨接触过的女人都写上了，6岁的小豆丁，50岁的阿姨，事无巨细呀。沈曼青，哎，想到那姑娘我就心肝疼，小小年纪就被姨娘托，要不是我穿回去，她估计早就得抑郁症了。萧如晨说，自从我走后，沈曼青最开始还算有精神，后面便终日沉默寡言，到了后来她都精神恍惚了。入冷宫以后，她常常不吃不喝。萧如晨曾经秘密派人劝过她，可沈曼青没有听她的，她在冷宫中就那么悄无声息地走了。我跟萧如晨为她立了坟，希望她来世能够活得自在快乐。至于萧如晨对我的感情，哎，我记忆恢复以后，萧如晨跟我表白了，我当时没反应过来啊，也没给他答复，转身跑了。我承认我对萧如晨是有点贼心的，我一咬牙溜到王府去看他。大半夜的他不睡觉，竟然在院子里喝酒舞剑。他眉眼如画，俊朗神飞，喝酒的样子透着一股风流意气。你来做什么？萧如晨对我不冷不热的，淡漠的说道，你忘了我10年也潇洒了10年，我这份情谊在你那里什么也不是。你若是觉得愧疚，大可不必，一切都是我自愿的，跟你无关。我搓搓手走过去，嘘嘘的说道，萧萧，咱们呢，一步一步的来好不好？先谈恋爱，要是谈得好，再深入的聊聊别的事儿。萧如晨脸色更冷了，你当年怕沈曼青被男人骗，告诉他不以成亲为目的的恋爱都是耍流氓，怎么你现在是要对我耍流氓了？我被戳穿了，恼羞成怒，不给谈就算了。但我没来，可我刚要走，萧如晨就拉住了我，他吻住我的唇。过了好久，他跟我说，曼曼，你可真没耐心。他推开了我，把腰带系好，淡淡的笑道，你想慢慢谈，我同意，只是我这个人守旧，有些事情洞房花烛夜才能做。好了，夜深露重，你走吧。萧如晨把我赶走了。我回到宫里去找萧瑜密聊，萧瑜劝我，算了，就古代这男人的基本盘，你也碰不上什么好男人了，结个婚而已，又要不了你的小命，过不下去再离呗。再说了，我现在是皇上，我封你做公主，你将来想始乱终弃了，找几个面首就是了，多大点事儿？你这么说显得我好渣呀，我忍不住辩驳，我只是觉得我们没有那么深的感情基础，现在就结婚不合适。萧瑜悠悠地说道，人家从5岁到15岁都跟你在一起，15岁到25岁等了你10年，你呢，当年为了能穿越回去，差点跟你爸玩命，你爸强制催眠你，这才救了你，所以你管这叫没有感情基础，我竟然无言以对，穿上衣服又杀回去。萧如晨居然还在庭院等我，花前月下他看着我笑，我朝他喊，萧如晨，结婚吧。萧如晨朝我走过来，紧紧地抱住了我。完结。